太内向了。啊、哦，你是怕他吧？对，还不吱声，还说怕我，我就那么凶吗？那个是怕他啊？为什么怕他呢？你是怕他离开你啊，还是怕什么呀？还是你爱他，所以你不想让他生气？到底怕什么呢？你能说得清楚吗？我怕他心里面也爱他，我就不想跟他闹，我所以我只有不说为好，藏在心里。你看他闷在心里不说，好像你不说我能知道吗？搁心里闷的。我特好奇你们俩是怎么认识的？因为长沙吧，就是我有个朋友开个是饺子馆，后来我就搁他饭店帮了是一段时间忙，因为他呢是我朋友他第二常客，朋友呢就跟他挺了解的，完我朋友就说这给我俩介绍处了，我是个二婚的，我也说了我是想找一个幸福的家庭，我也不要你什么大富大贵，只要就是啥的能在一起开开心心的过个幸福小日子不也挺好吗？哎，我问一下啊，你跟他在一起觉得幸福不幸福吗？我跟在一起吧，我开不开心嘛？挺开心，是开心。开心。他挺会哄人的。他哄人吧，不像说的用咱们嘴语言来说的，跟你说了，从来没有嘴上的事儿。都是用你的，就是一整的逗子，就整就给你整个怪脸了，一整就上你身上膈就膈就你，感觉就像小孩子似的。完了，我就感觉我说的。你还挺吃这套啊。就是想，就是生气吧，又感觉也，就像气好像就像消了似的。能明白。喜欢他不？喜欢。想娶她不？想。真的想娶哈？以前你谈过恋爱吗？没有。哎，那你看上他什么了呀？我看到他会关心人。好不好看吧？好看。他懂得疼你是吧？对。交往一年多，奔一个老实巴交人去的，但是在交往的过程当中，发现这人虽然老实巴交，但是在一些经济问题上对您做了一些隐瞒，对，对吧？啊，这个说好听点呢，叫为了挽留你，隐瞒了你；说不好听呢，就是这个人你觉得他满嘴跑火车，没个实话，是吧？但是这样一个男人呢，又对你特别的好，好的方式呢，你还挺欣赏、挺接受，所以你处在一个矛盾点，是吧？那应该怎么办呢？往前走还是怎么着？听听老师们的建议吧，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先跟大姐说啊，就她说的这种的，你认为她都在跟你撒谎的这些一点一点的东西，老爸，大姐，如果他不逼着您要孩子的话，这日子能过下去吗？不逼我要孩子，你行，跟你过下去也行。你不能再骗我。他骗您，您觉得最受不了的是什么？没有真话。如果说他是一个您所说的，第一又闷，
不爱说话，第二好不容易说话又没实话，还逼着您要小孩，您为什么要跟他在一起？有时候关心我啥的，我感觉挺那什么，挺好的。那这是您在矛盾啊，您不觉得在家里的相处的方式您是绝对要说了算的，不容他有什么辩解或者是理由，他也是迎合您的这个观点，对不对？始终是在围绕你转，他用了一些技巧说骗，其实还不是说他是夸张，他的感受您有没有过多的体会到？总是在说自己，大哥啊，要不着小孩怎么办？大姐也想要，就是要不了，要不了也没办法，必须是感情为重。第二，孩子顺利生下来了，但是你能有力量去支撑起这个家吗？经济压力的话，凭我自己会努力，我自己能很少吃，我给孩子吃都可以。你看啊，你是在省钱，你不是挣钱，对不对？我的理解就是你没有这个信心能让孩子过得很好。我看出两个问题，第一，大哥的确是非常的爱你，所以你呢一定要体会到大哥这份心。第二一点，他的确暂时不具备要小孩的这个经济实力和心理上的这些安排。我们把要孩子这事儿推到一个水到渠成自然而然的事儿，你让他知道，多跟他聊好不好？因为大哥其实老实，但是他认死理儿。如果你跟他去多聊一聊，让他舒服了，他其实还是以你为重的。